行了，接着讲课啊。接下来这东西呢比较碎比较杂哈，注意，来注意注意啊，打起精神来啊。第一个叫 switch case， switch case 呢是个条件判断语句哈，条件判断语句叫 switch case， 这个东西呢非常简单哈，非常简单。这个 switch 里面放的是条件啊、放条件说的对。Switch 里面放的是条件，听我说啊 ，if 里面放的叫条件判断，这里面放的是条件判断，和哪儿判断呢？它和 case 里面的东西相判断。比如说啊 ，Switch 里面我要放一个一的话，它就会把一和这个一相去比对，看它俩相不相符。如果它俩相符的话，它就会执行这个 case 后面的语句，比如说 console.log 一个 a 啊。如果它和后面这个二相符合的话，它就会执行这个二里面的语句；和三去吻合的话，它就会执行这个。那比如说这里面我放一个变量，这个变量呢是 n， 对吧 ？n 呢，咱别输出了，咱这样吧 ，n 的三吧，这块是 n， 这个 n 它会和这三个，这是条件，会和三个这个结果相去比对。case 就是情况的意思，能懂意思吧？啊 ，case 情况的意思，和这三种情况相去比对，当它满足其中一种情况的话，它就会执行它后面这种情况的语句里面的东西，就是它会执行后面 case 后面的语句。如果说这个 n 得三的话 ，n 是不是和这个 case 三相比对成功，对吧？它俩完全一样的，对吧？它俩没有什么大于小于，没有那句说啊，一样的才会成功匹配成功，懂意思吧？一样的才会哈。所以现在 n 得三的话，是不是这块执行 c 了就，对吧？现在刷新一下，你看看是不是 c 打印出来在控制台里面，对吧？啊，控制台里面打印出一个 c 哈，所以这是一个 switch case 的一个基本语句，它的形式呢就是一个 switch 后面加括号，后面加大括号，大括号里面放一堆语句，一堆语句由 case 组成 ，case 后面呢写成条件的判断，啊，这里条件这块写的是判断，和它进行比对的东西啊，这个值呢可以是任何一种形式的，这块写字符串 a 啊，下面写个 true 啊什么的，完全没关系，听我说，完全无所谓，咱们不要求他们的格式需要统一，能懂这个能懂意思吧？弱数类型语言和其他语言不一样啊，其他语言你说这块。都放 string， 都放 string， 都放数字，都放数字了，对吧？但咱们这块完全随意，你可以任何一种东西相比对，能懂是吧？任何一种东西啊，完全随意。那现在我写一个 true， n 的 true 的话，是不是它和这个 true 相比对，比对成功了，对吧？这不 case 是在这个 case 里面，所以它执行这个 c 也没问题吧，对吧？那现在啊，如果我让它变成 a 呢，字符串 a 呢，它应该执行哪个？它是不是 case 的是这块，所以应该执行这个语句到 console.log a， 对吧？保存刷新一下，你看它执行 A 了吗？它是 A、B、C 都执行出来了，对吧？虽然说也执行 A 了，但 B、C 是不是也出来了？这种执行形式就是 switch case 的一个特点，叫极其不负责任。当它找到满足要求的这个语句之后，后面的东西尽管它不判断了，但它也会把它的语句连带着一起执行出来。也就是说，如果是2的话，它会执行 B、C， 对吧？如果是这个 A 的话，它会执行 A、B、C。虽然说到那儿了，但是不负责任吧，后面也执行了，带出来了，对吧？所以只有 C 是正的，只有这个 true 是正常，对吧？那怎么来消除这种情况呢？在后面加一个语句叫 break， 这个 break 可能看起来比较陌生，但你先记一下，这个 break 就是一个关键字，这个就是为了终止这个 switch case 的，能懂意思吧？这就是终止语句的意思啊，终止语句、终止循环的意思。当读到这儿之后再读 break 的话，它就会跳出这个 switch case 语句，跳出这个 switch case 语句，不会进行下面的一个继续执行，能懂意思吧？啊，这么回事啊。所以现在我把它们都加上 break 之后，是不是这个功能就完善了？所以现在这得 a 的话，是不是执行 a？ 得2的话，它就执行2里面的东西，是不是应该这样？对吧？啊，这是 switch case 一个特点。咱利用这个 switch case 啊，就是说咱利用这个 switch case， 咱可以做很多事儿。比如说有的时候这个 if 判断的话 ，if 会判断一个 score 是不是等于90啊，然后再来一个 else if 呀，再来一个 else if， 这个 score 是不是等于？score 是不是等于100啊？当判断一个精准的数的时候，当一种东西是否等于一种东西的时候，这种判断的话 ，switch case 是最好的一种情况吧，对吧？当然大于小于它处理不了，但是这个等于是不是它能处理？能懂意思吧？啊，就比如说咱写个简单的例子哈 ，switch case switch， 比如现在啊，咱判断，当周一到周五的时候，咱们打印这个是 working； 当这个周六周天的时候，咱们打印 relaxing， 就是放假嘛，啊，放假哈。然后输一个关键字，这个关键字呢，比如说这样，这个 date， 然后后面啊。window 点 prompt input， 这时候就不用加那个 parse 了， parse 是为了给它变成整形，现在我们就需要这个字符串啊，然后把这个 date 放里面，这里面加 case， case 这块第一个 case 呢是
是什么？是 Monday， 对吧 ？Monday 吧。第二 case 呢，叫 Tuesday， 对吧？第三个呢，叫 Wednesday。哎呀，然后啥来着？然后 Thursday。你们知道这个 Monday 到 Sunday 怎么来的吗？这个叫礼拜一到礼拜天，知道吗？礼拜这词儿不是说俗语，那是一个高大上的说法，那是新教，知道吗？基督教下面有个新教，天主教和东正教，对吧？新教的说法叫礼拜。这个 Monday 呢 ，Monday 是什么神来着？它是 moon 吗？还是什么呀？第一天是月亮，然后第二天祭奉什么什么东西 ？Wednesday。最后那个 sun 是太阳神的意思，啊 ，sun 是太阳神的意思。每一天礼拜的人都是不一样的，什么风神、水神、月亮神什么的。我跟你说吧，都是这个东西哈。然后星期四怎么说 ？Thursday 吧 ，Thursday 应该这么写吧？星期四是雷神吧？闪电迅雷知道吗？星期四雷神嘛，对吧？啊，周五呢 ？Friday 对吧？我说没写错，对吧？都有英语专业的吗？没写错吧？你天生就该学计算机，英语不适合你。然后 Saturday， 行了，对吧？干嘛耽误自己啊？不会写不会写呗。行了，先这么着啊，这么着。每一个后面都想输出点东西啊，这个 Monday 到这个 Tuesday 到这个 Friday 都后面输出这个 walking 或者 on duty 都行啊。然后咱复制到这儿来，到这儿来，到这儿。到这儿，是不是有判断周几是什么东西的时候？是不是这个 switch case 非常方便，对吧？啊，非常方便吧 ？switch case， 这样的话，咱可以随便输出哈，比如说输出一个，比如 Thursday， 它是 walking， 对吧？输入一个 Monday， 是不是也是 walking？ 然后输入这个，周六对吧？周六哈，是不是 relaxing？ 周日也是 relaxing， 对吧？啊，都是 relaxing， 是吧？这是基本的功能已经实现了，但这功能吧特别恶心，咱可以优化的，因为这个代码的耦合程度非常高啊。嗯，咋弄？你们会的，耦合程度非常高，耦合就是重复程度非常高，五个重复的，两个重复的，对吧？怎么办？不用衣服，其实啊，有的时候吧，这东西都是相对的，没有什么绝对的好，没有什么绝对的坏，对吧？你把它都干掉，你就让它往下漏嘛，对吧？是不是到这儿就停了？所以现在无论是在一二三四五到哪块，从一这块是不是会漏到这儿来，对吧？漏到这个 break 来。星期三的话是不是也会漏到这 break 来？你这样让它漏不就完事了吗？反正它有个天生特点就是往下漏，对吧？就现在你看啊 ，Monday， 它不是 working 对吧？一样的吧？是不是让它往下漏就完事了？就这是一个简化的写法啊。你周六周日，你看周六好到这个情况来要执行这个语句，可惜你没这个语句，是不是就往下漏了？对吧？反正你也没有 break 对吧？啊，有的时候这个坏处也未必是坏处对吧？啊，这样就实现了这样的功能。所以 switch case 啊，掌握一下，比较简单啊，比较简单，就不多说了。看这个 break， 这个 break 咱刚才已经照面了，对吧？它叫终止这个语句，对吧？但这个 break 标准定义，听说 break 标准的定义叫终止循环。switch case 咱姑且也算成一种循环，另两种循环，一个是 while 循环，一个是 for 循环嘛，对吧？ break 有功能叫终止循环，比如说这样哈，我写个 while 循环 ，while 呢 ，while 一循环是不是死循环了，对吧？然后里面呢干点事儿哈。i 等于零，然后啊，在里面 i 加加，然后打印这个 i， 当 i 大于100的时候，我们要终止这个循环 break， 就这么来写就可以了。
所以现在它会把，是不是这个一到101这几个数会打印出来？是不是到这属于停了？为什么停？因为有 break 吧 ？break 的意思就是终止循环。在有一些循环里面，你不太好控制这个循环到底多少圈，然后你又想让它到特定条件的时候停止，那 break 就是一个最好的选择，能懂意思吧？啊 ，break 就是最好的选择。但是挺好啊 ，break 必须放到循环里面，你要放到循环外面，这是报错的。就是你在这块写个 if 一大于二嘛，然后在里面来个 break， 虽然说根本就不执行，对吧？但是你会看到它也报错，能懂意思吧？根本就不让写到循环外面啊。比如一个 for 循环也可以用 break， 对吧？也可以用 break。比如说这样，咱先100圈哈，100圈，然后到什么时候停止呢？咱来一个 let sum 累加哈，咱就 sum 加等于 i， 当这个 sum 大于100的时候，咱们就 break 停止，对吧？咱在停止之前，咱要输出这个 i， 咱看看多少个 i 加完之后得100呗，大于100，对吧？保存刷新，你会看到到14是不是等于100了？是0加到14就等于100了吧？是不是超100了？对吧？琢磨琢磨，肯定是啊。下面都50多了，上面这加起来45，对吧？你加完之后45加这个东西肯定多了嘛，对吧？啊，没事，回去掰个手指头算算啊。可能看起来挺匪夷所思，到14怎么就加到100了？它确实就加到100了，对吧？OK， 完事了吧？啊，完事了 ，OK。这是 break 啊 ，break 不多说了，还比较简单哈，你看一眼就能懂。即使咱没有 break， 咱是不是也能控制循环的结束，对吧？也能控制循环结束吧？咱调调那循环别的条件呗。最后一个东西叫 continue， 它特别有意思啊。咱上次说了，咱可以玩什么敲七什么的东西，对吧？比如说100个同学，咱这样啊，每个同学到他那的时候呢，他都打印出自己是就是。叫一下这个数啊，喊一下这个数，然后当一种情况哈，当什么呢？当这个 i 它等于，当 i 模5等于0的时候，它是5的倍数的时候，或者它是7的倍数的时候，行吗？当它是7的倍数的时候，或者当 i 怎么着？当 i 就是尾数带7的时候，怎么表示？应该模10吧，模10余7吧，等于7，对吧？当这两种情况的时候，我们不想让他喊这个数，对吧？是之前是这么写的。当这两种情况的时候，我们不想让他喊这个数，还是啊？那时候咱们写的是，当这两种情况的时候，咱们让他喊这个数，倒着玩的，对吧？那咱们正着玩一次。当这两种情况的时候，我不想让他喊这个数，怎么办呢？可以有一种办法叫什么？叫 else 才这样呗，对吧？给他放到 else 里是不是行？对吧？但这比较恶哈。那还有什么好的解决办法吗？有，在这里面写一个语句叫 continue 是继续，有点像 go on 的意思，对吧？哦 go on continue， 但是有点官方的意思啊。continue 在这里面的用法和它的表面意思差不多，叫继续。但是怎么个继续法呢？它会挺好啊，它会终止本次循环来进行下一次循环。比如说这个 for 循环是不是会循环很多圈？读到 continue 的时候，不好意思，下面这个循环体的东西它不去读了，比如这句话它不读了，它直接进行下一圈了。比如现在 i 是零，比如现在 i 是零哈 ，i 是零，它是不是就 continue 了 ？i 是零的话，是不是走进来了？走来之后 continue 吧 ，continue 之后这个 console.log i 就不走了，就进行下一圈循环。下一圈循环从哪开始呢？从 i 加加开始 ，i 直接变成一了 ，i 变成一的话，是不是这没关系，就不能走 continue 了？是不是打印 i？ 所以第一个 i 绝对是。一，能懂我意思吧？就第一个 i 绝对是一，所以这样就有效的把这种 i 能除七或者余七这种结果是不是给避开了？叫终止本次循环，进行下一次循环，能懂我意思吧？啊，这是 continue 的一个用法，终止本次循环，进行下一次循环，没问题吧？那 OK， 先这么着了啊。这 continue 出现的概率不是很高 ，break 还可以哈，就知道有这个东西就可以了。但记住啊，有一个东西 go to 咱们是没有的 ，C 语言里有 go to 吧？是不是咱这没有啊 ？Java 里面没有 go to 啊？没有，有吗？家里不能用 go to 吧？不能用 go to 啊，我记得不能啊。去吧，你多考试啊！哎呀，来看啊，接着往下看。这个关于引用值啊，咱们后几堂课重点就是它们。
但是讲重点之前呢，你陈哥的习惯是先铺垫铺垫哈，先混个脸熟，到时候不陌生了，对吧？啊，先混脸熟嘛，不能说一下太直接，对吧？啊，比如一个男同学，你想追一个女孩的话，你得先铺垫铺垫，对吧？你不能加微信直接我喜欢你，对吧？啊，那是肯定不行的，你先认识一下，什么爱好啊什么的，对吧？只要人对方不管说什么，你都说哎太投机了，我也是这样的，对吧？啊，先熟悉熟悉，对吧？先熟悉熟悉哈。数组和对象哈，咱今天不主要讲的，咱讲的什么东西？数组这个东西呢，它是一个仓库组，它里面也可以放东西，比如说随便起个变量名叫 ARR， 数组的名叫 array 啊，叫 array， 咱随便起个变量名啊，叫 ARR， 我给你放大点啊。形式呢是一个中括号，里面可以写很多东西，这很多东西啊由逗号的隔开，每一个逗号相当于隔开两个仓库，知道吧？然后就相当于很多个仓库啊，里面可以放一、放二、放三、放四、放五，放什么都行，放什么这个字符串啊，放 undefined 啊。放什么你想放什么都放什么啊，想放什么就放什么，放什么类型都可以，能懂意思吧？这样都行，这样这就是一个数组，甚至说数组里面还可以套数组，能懂意思吧？就数组里面是存放很多东西的一个集合啊，数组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啊。然后数组比如说现在你看一大堆东西吧，数组呢有基本的，就数组咱怎么能把这仓库里面的每一位数据，因为数组里面的每一位数据要进行计算的，以后要拿出来，对吧？你不可能计算数组没有意义，肯定还是要计算里面的数据的，只不过把这个数据放到一起来存放起来更加简单，可能说他们内部有一定的联系哈。怎么把数组的每一位拿出来呢？这样，这个叫数组，它表示数组的引用哈。就是我先简单说一下，先了解了解。我想拿数组里面的第一位，数组里面的第一位，计算机查数是从零开始查的，所以说数组后面加个方括号零，就代表它的第一位，能懂意思吧？这样的话，比如说打印它。console.log 数组的第零位保存刷新，它就会把这个一打出来，能懂意思吧？啊，一打出来，那还可以进行修改哈，它的值还可以修改。除了可以打印以外，比如说第一位等于三的话，再刷新再看数组里面，是不是第一位变成三了？你看到吧？就是把第一位变成三了，就是你正常的读叫取，然后往里赋值叫写入，就是写入和读是都可以的，它和正常的变量操作手法是一样的，能懂意思吧？那数组的最后一位怎么求呢？数组第二位怎么求啊 ？ARR。一是从零开始查嘛，二二一嘛，然后二三四五六一直往后推，能懂意思吧？然后现在啊，数组有一个基本的属性叫做 length， 这个数组 length 呢是代表数组的长度，比如现在数组是多长呢？一二有多少位多长？三四五六七八，是八位。八位的话，这个数组的 length， 二点 length， 然后这是属性，属性的话，咱到对象的时候再说哈。二点 length 就是八，能懂意思吧？这是八位哈，所以咱们利用这个东西，咱就可以把数组的每一位都拿出来，叫便利。便利数组就是把数组的每一位都拿出来，怎么办呢 ？ARR 点 length i 加加。现在啊，我要 console 点 log ARR i， 这个 i 是变量，每次都不一样，对吧？那正好把这个数组的每一位都成全了。第一次 i 是零，最后一次 i 是 ARR 点 length 减一，对吧？也是七减一，正好数组的最后一位是不是就是七？不能是八吧？因为从零开始查，查八个数是不是到七？能懂意思吧？你看啊，是不是？零一二三四五六，是不是到七？这是数组第七位，对吧？所以说这种写法是不是最科学的 ？i 小于 ARR 点 length， 就是 i 不能等于八，对吧？八是不是越界了？对吧？八是越界了吧？是这样的话，能把数组的每位都拿出来啊，数组每位拿出来 ，ARR 方括号 i 是一个变量，从零变到七，对吧？啊，所以这样的话就把数组每位，你看都拿出来了吧？能懂意思吧？并且我想把数组的每位都改成一个数，怎么改？是不是 ARR i 等于一？是把数组每位都改了，保存刷新，你这样的话 ARR 再看看是不是这样了。如果数组里面放的数是一二三四五全放数字的话，九十，我想数组的每一位都加上一怎么办？都加一，加一没有用啊，加一你还得付回去，对吧？加等于一，对吧？稍等，接电话。喂，你好。什么意思？喂，你好，喂。我听懂你是进来了的啊。在线下票子，啊，票子你要呗，就是。你拿着吧，你留着吧，留着吧，我这段书挺好的啊。他告诉我书挺好，要票子。我买了两本书，又买了两本，但是跟这个经济学无关的哈，买两本跟这个红酒有关的书。你们知道好书是很贵的，一本书400多。
这么厚的书一本书400多，美国的书都很贵。中国这个不重视知识产权，对吧？美国的书一本书基本上就是50刀、60刀，一般都这样，70刀、80刀，30刀、40刀什么，很贵哈，一本书400多，两本书。啊，这个给我打电话说能不能票子，我帮你代签一下。我说那你拿着吧。我这个还是比较喜欢收藏书的啊，书的哈，然后家里没别的东西，书特别多哈。那行了，咱看这儿啊，发现这样来看的话，AR，他说每位都加一了，对吧？每位都加一了，你看原来是不是这样？每位现在加一了吧？啊，这是书组的一个操作，行了，书组咱们了解到这儿基本上就可以了啊。以后反正咱们要重新讲了，就是先混个眼熟，能懂意思吧？每位里面可以放东西，先混个眼熟，知道怎么读怎么取就可以了，懂意思吧？知道怎么读怎么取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混个眼熟的是对象，啊，是对象这个东西。对象这个东西呢，哎，咱还必须得混个眼熟哈，这个东西很重要。一提对象，大家眼睛一亮，对吧？你和你理解那个对象不太一样啊，有那么点小的出入哈。这个对象这个词啊，起这个名这个人呢，他确实很缺德哈，他就是按那个对象来的哈。有一种方法叫面向对象的编程方法，原来咱们的程序都是面向过程的，很机械的。后来一看，能不能按照人的思维方式来编程一个编程语言呢？后来弄出一个面向对象啊，慢慢来说哈。这个对象这个东西吧，也是一个存储数据的一个仓库，只不过它比数组更加直观一些，它和数组的理念一样的，但是它也是个仓库哈。对象，比如说我起个名叫对象，这个名啊叫 object，object 对象的意思啊。定一个变量 obj，然后呢后面是一个大括号花括号哈，花括号代表一个对象的基本形式，里面呢可以有属性和方法，无论是属性还是方法，它都是为了存储数据的。比如数组也是为了存储数据的吧，只不过数组的每一位它都没给它命名一个名字，数组的每一位就叫数组第一位、数组第二位，对吧？对象不一样，对象为了更直观的显示这种东西，给它加了一个属性名，比如说咱对象别叫这个了，咱叫邓吧，老邓吧。然后呢存放一组数据，对吧？老邓哈，比如 name 啊，那 last name 对吧？啊 last name 叫姓邓，对吧？这个后面的东西叫做属性值，前面的东西呢叫做属性名，属性名咱也管它叫 key。后面的呢，也叫 value，叫键和值，啊，键值对儿，怎么叫都行，属性名、属性值都可以，无所谓吧，啊，无所谓。哈希的时候叫 key 和 value 啊，都行。咱初步的，咱属性名和属性值是不是和 CSS 比较像？它的格式就是属性名，你可以加双引号，也可以不加双引号，反正写上属性名就可以。然后后面跟着属性值，属性值就是存放的真实的数据，能懂意思吧？数据是任何一种形式都可以的，字符串、boolean 啊，包括这个 number 啊。什么这些东西都可以，undefined 啊，什么什么，包括里面还可以放数组，还可以放对象，能懂我意思吧？这是属性值，真正存放的是什么东西？是属性值吧？那个属性名只是为了方便你找到这个属性值的，能懂我意思吧？OK 吧？啊，然后格式是这样的，然后再写一个，比如说 age，比如说你们邓哥现在40岁啊，40岁，10年前40岁对吧？10年前40岁哈，我这次上北京给我恨死我了哈，我那两个朋友吧关系挺好，但之前吧他们一直都没问我岁数。他们都觉得我是那样个岁数，对吧？后来就心照不宣了。他觉得，但因为本来那几个朋友吧，都是女同志哈，就是也跟他们聊着岁数也不太好。然后他们也没跟我聊岁数。后来有一天，那天我喝多了哈，他们居然一致觉得我是85年的，这搞得我就是，我说长得像85年的吗？他们居然那种表情，怎么不像呢？而且两个人分别吃的饭，我跟第一个人吃饭的时候，第一个人说85年的，我给他一顿喷，对吧？我说你看我长相85年的吗？对吧？明明95年的长相，对吧？然后我就跟第二个人吃饭的时候，第二个人也无意间说我是85年，我说你俩串通好了吧？说没有啊，我觉得你就像85年的。我说在你们眼里是不是就不可以有那种年少有为的，对吧？我为什么年轻点就不行呢？对吧？我真不是85年的，对吧？你看我长得也不像85年嘛，多年轻哈。行了，不跟你们开玩笑了，来年19啊，20了，啊，行了，这个属性和属性之间啊，用这个逗号来隔开哈。听我说，一定是逗号，你不能用分号啊，分号不能随便写的，你这块写分号可就报错了。这和 CSS 那块有点像，有点不同吧？CSS 是不是属性值、属性名，对吧？但这块呢，属性值它是为了重点。JavaScript 里面重点是面向于数据，对吧？数据就是属性值的一个区别，属性值是重点，属性名只作为一个辅助哈，只作为记住这个东西的一个区别哈，就是包括你看这个属性是什么东西呢？起个属性名，换句话是把很多个变量放到这一个对象里面了，对吧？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形式？不用等号，用冒号来连接哈。
然后咱就是已经都写了，那就姑且再写写吧，对吧？姑且再写写，比如说你们邓哥有个 sax 呢，是吗？Anifan 的，对吧？咱就为了单纯试一下这个值，对吧？Anifan 的，Anifan 的，比如说有个 wife，比如说小刘，对吧？小刘，有 father，比如说王大爷，对吧？啊，不对不对啊，邓大爷哈，散哈散散。散小邓，小王对吧？你邓哥之前发了个朋友圈晒他儿子对吧？然后随口就来了一句"王小宝”，你邓哥表示赞同。行了，你邓哥儿子挺漂亮的，看过吗？啊，挺漂亮的，一看就不像他对吧？行了，这是一个对象啊，当然这里面可以放很多东西，包括这个布尔值啊什么的。比如 handsome，比如 handsome，咱来个布尔值，对吧？false 啊，就是什么值都可以放，这是对象的一个特点，本质上也是为了储存数据的啊。那对象怎么来定义呢？当然是把一些有共同特性的一些数据集中到一起，成为一个对象啊。当然以后咱们再说，这是一个对象的基本定义方式啊。行，混个脸熟就可以了。对象的值怎么来取？邓点儿 last name，这个点儿有点像的的意思啊，像的，就这个人点儿 last name，这个值就取出来了。怎么来赋值呢？那就是等于和那个差不多，懂我意思吧？咱先取值一下试试啊，取值 console.log 保存刷新，是把这个值取出来了，邓吧，对吧？赋值怎么赋呢？这个邓点 last name 等于老邓啊 ，old 邓对吧 ？old 邓啊，然后再看什么呢？再看 console.log 邓点 last name。是变老邓了，对吧？变老邓了吧？再看这个人，咣当拿出来之后，我看啊，这是个对象，是里面就变老邓了，这些东西啊 ，OK， 这是个对象的一个基本形式啊，行吧？对象这块也混个点熟就行了，不要求太多哈。反正以后咱们要重讲了，而且要深入的讲这个数组和对象，每一个都是单独一堂课，对象得讲两堂课哈，对象是讲三堂课，还有这个原型呢，先说一下，混个点熟。然后接下来说两个编程形式的一个区别哈，咱这个编程吧分为很多种形式，有人分这个，解释性语言和编译性语言是一种分法，对吧？有什么，面向过程的语言和面向对象的语言是一种分法，什么这个弱数类型、强数类型是一种分法，对吧？很多种分法哈，脚本语言、非脚本语言也是一种分法。咱们接下来讲一种编程语言的一个区别哈，一个分法。当然这个分法吧，哎呀，跟咱们确实没啥关系啊，咱们跟你说一说。编程语言呢，从这个形式上分为两种，或者说从逻辑上分两种啊，一种叫面向过程，一种面向对象。先说面向过程啊，面向过程的语言，它是最早出现的一种语言，类似于 C， C 就是一种面向过程的典型语言，能懂是吧？什么叫面向过程呢？其实简单的说啊，面向过程就是一种机械的想法，比如机械想做一件事，编程就做事了吧？机械想做一件事的话，它会想第一步干嘛，第二步干嘛，第三步干嘛，第四步干嘛，然后这事就完事了。它会按照逻辑化思维把这个步骤拆分成，哎。第一步干嘛？第二步干嘛？第三步干嘛呀？比如说有些同学啊，比如有些人，有些朋友跟我说，哎，这个我不能做，那个我不能做。我说你有什么不能做的？你好好想想，你把第一件事，我说把这个事儿分解，你觉得难，无非就是你没思路。你把这事分解，分成第一步你去攻克它，然后再干第二步，然后再干第三步，慢慢你这事儿做成了，对吧？机械就是这种思维方法。它的思维方法就是一个事儿，他想做的话，比如说人想要飞，这事儿本质上让我们想啥不可能，对吧？之所以咱们不可能，因为咱们不是机械，对吧？机械想这个事儿的话，他会把这个事分解成。第一步干嘛？第二步干嘛？第三步干嘛？对吧？比如给人插个翅膀，焊上，对吧？然后从悬崖上推下去，基本上能飞了，对吧？啊，就是它的一个思维过程，就是按顺序来，按步骤来，一步、两步、三步、四步，盖一个楼，先打地基，再盖一层、二层、三层、四层，最后刷漆卖了就完事了。这是它的一个思维过程，这本质上没什么不好，也没什么好，对吧？反正很清晰哈。然后后来吧，大家都觉得，哎，这种思维方式不太符合人的思维方式。人的思维方式是啥样的？虽然说有的时候也面向过程，但更多数是面向对象。什么面向对象？比如说咱人要去盖一个楼的话，你绝对不会想第一步干嘛，第二步干嘛，你绝对想，哎呀，谁能给我去打个地基啊？谁能把这个银行的贷款给我带来啊？对吧？这个刷这个装修啊，去谁有这个装修的方法？谁这个装修做的比较便宜啊？谁能干这件事啊？然后再按步骤来，对吧？人的想法总是面向对象的，依靠一个什么什么东西，对吧？依靠谁的关系去解决什么样的问题？这是人的一个编程思路，能懂是吧？所以后来啊，这个编程思想就分成两种。第一种就是面向过程了，老思想就是第一步干嘛，第二步干嘛，就刚才咱们写的所有的东西全是面向过程的写法，能懂是吧？咱们刚才写的所有东西，什么放循环，全是面向过程的写法，因为不涉及一个对象，
面向对象的一个写法呢，一句话两句话也跟你说的没法太清楚啊，我只能跟你说个大概，因为这个东西得需要咱们去操作，能懂意思吧？需要很长时间的积淀，你慢慢这种东西就知道了啊。这个对象调用这样的方法，修改它这样的一个属性，他们之间怎么样协调配合的？包括如果说有一个更好的面向对象的一个语言的话，比如 Java 集成多态封装哈，它能体现一个面向对象的一个基本的一个精髓啊，那个都不重要哈，咱们有这个继承的东西。就咱到后来，你慢慢会理解这种东西，但你要现在清楚，有一个语言，有一种语言叫面向过程，有一种语言叫面向对象，能懂意思吧？比如 Java、C 加加，包括咱们的 JavaScript 都算一种面向对象的语言啊。比如说 C 语言 Lisp，包括这个 Lisp 的语言，面向方法的语言都叫面向过程的语言，能懂意思吧？其实面向过程是一种很好的思维方式啊。你像马云他们一些站在极高位置上的人，他们的想法都是面向过程的。因为他们基本上已经摆脱了基本的人物关系，他们想做什么事儿，只看第一步能不能干，第二步能不能切实可行，第四步能不能成。他绝对不会想第一步谁来干，第二步谁来干。想第一步谁来干，第二步谁来干的事儿是让下面人去想的，能懂我意思吧？啊，所以一种极高的人，他只会想步骤了啊，把步骤分解，然后给分化分解任务，下面去做吧，懂我意思吧？啊，然后跟咱们有关的就是 JavaScript 到底是面向过程还是面向对象的呢？其实一开始 JavaScript 是面向过程的。后来呢，在倾向于面向对象过程中发展，现在是一种半面向过程、半面向对象的一个写法。而现在还没有生成完全的面向对象的时候，又提出了一种新的理念，叫回归面向过程的理念。因为面向对象这种东西，深层次理论基础达到了，但是实际操作一直从这个实际操作层面，大家一直没有达到那个深度。所以后来一看，面向对象好像也不是个特别好的东西。后来又开始回归哈，面向方法、面向过程。所以现在啊，虽然说这个东西你可能理解还比较乱哈，没关系，你就记住有面向对象、面向过程就可以了。JavaScript 既面向过程，有也面向对象，能懂意思吧？前期咱们学的所有的东西全是面向过程的过程的一个东西，后面咱们结构化思维了之后，才是慢慢的有点面向对象啊，慢慢来哈。就是这个编程嘛，你多多少少棱棱角角的东西都得让你清楚一些啊。然后接下来哈，咱们接触一个操作符叫 TypeOf 操作符，然后去讲这个显然类型转换哈。这个操作符呢 ，TypeOf 它能干嘛呢？它能帮我们区分哪一种数据到底什么类型的。比如这个 TypeOf 操作符，它是这么来用的：这个操作符里面放东西就可以放数据，它能给你返回这个数据到底什么类型的，就是它能帮你区分数据和数据之间的不同，能懂意思吧？比如现在我给你两个数据，没告诉什么类型的，你把它放到这个 TypeOf 里面去 ，TypeOf 能帮你区分什么是什么类型的，懂意思吧？啊，现在啊，比如说给你个数字123，给你个字符串123，但我没告诉你这你数字你看不到这个数据什么样子，你把这个数据放到里面之后，你会知道这是什么类型的。比如现在 word 一个 name 等于123，我把这个 name 放到这里面去 ，console.log 这个 typeof 的结果，你就会看到它给你打印一个 number， 先去吧啊，去吧。console.log 这个 typeof 这个 name 就可以 ，console.log 是打印的意思 ，typeof name 呢，就是把这个 name 分析一下，看它到底是什么类型的。这个 name 肯定是数字类型的，对吧？数字类型的它就会给你返回这个 number， 能懂我意思吧？数字类型的给你返回 number。那现在如果说给你返回一个。如果说我把它变成字符串123呢，能返回什么类型 ？String 吧，是不是 String？ 如果我变成 True 呢，就变布尔了，是吧？这不还是 String 吗？这不字符串 True 吗？这不字符串 True 吗？对吧？这样呢，就是布尔了吧 ？Boolean 了，对吧？这是三种基本的值，这个 TypeOf 呀，能给咱们返回六个值 ，Number。这个是必须得背下来的，必须得知道 boolean， 这是三个基础值，然后还可以给咱们返回一个叫 object， 还可以返回一个叫 undefined， 还可以返回一个叫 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叫方法的意思，函数方法，咱们还没学，咱们先关注这个 object 和 undefined， 到底什么样的值它能返回 object 呢？这个对象是肯定的，是空对象对吧？空对象它肯定给你返回 object。但是这个时候，这个 object 指的不是单纯的这个对象，它是泛泛的指的一种引用值。也就是说，你数组，它给你返回的也是 object， 看到了吗？数组返回的也是 object， 懂我意思吧？就是泛泛的引用值，它都给你返回这个 object 啊。还有一种东西叫 none， 是不是咱们原始值之一？保存刷新，你会发现 none 也是 object， 为啥呢？这不原始值跟引用值没关系啊？这就涉及一个浏览器的一个历史遗留性问题了。最早的时候，这个 none 它作为一种代替空对象的形式来出现的，它是给对象来占位的，能懂意思吧？所以那个时候系统认为，哎，你是对象呢，所以后来 typeof 的时候就觉得它是对象了，直到现在也没改过来，能懂意思吧？
它是原始值不假，但这块你放 none 放进去，它就变成 object， 懂我意思吧？这块记一下，特殊记一下。然后 undefined 它就会返回 undefined， 能懂我意思吧 ？undefined 返回 undefined。当然了，如果你这块写 function 的话，这 function 是咱们下堂课学的东西啊。如果你写一个 function 函数的话，它会给咱们返回 function 的，懂我意思吧？啊，返回 function 的。这一共是六个值，当然 function 现在可以不用了解，先了解这六个就可以了。没问题吧 ？type of 这个 type of 除了可以后面加括号以外，还可以加空格去做一个运算符哈、啊，就是有两种写法。第一种写法就是 type of 加括号，第二种写法是不加括号，空格隔开，也可以当有括号那么用哈、啊，一样的，这么来用也是可以的，是不是也行？但是还是最好加空格，我还是最好加括号对吧？加空格是不是看起来不方便，是吧？看起来没有归属感对吧？行了啊，这是 type of。这个 type of 能帮助咱们区分数据到底是什么类型的。现在你可能看到没什么用途，一会儿你就知道有什么用途了啊。行了，接下来看这显示类型转换和隐示类型转换。这个类型转换有啥好玩的地方呢？比如说我定义一个 num 等于一加上一，这个 num 是不是肯定得二？对吧？那一加上字符串一呢？是不是11？一乘以字符串一呢？试过吗？得啥？得一吧？得的一是字符串类型的还是数字类型的？咋看呢？是不是用到 type of 了？对吧？那是不是数字类型的？一呀、啊，对吧？是不是这就能看出来了？对吧？那一减去字符串一呢？能减吗？能减。啊，能减，各种能玩，对吧？字符串二减去字符串一呢？这总不能行了吧？不好意思，还行啊，还是行的哈，怎么整都行，对吧？你就发现真的太奇怪了哈，我跟这种语法在其他语言里是没有的，只有 JavaScript 独有啊。乘呢，乘完之后变成二了吧？那、都是可以玩的哈，都是可以玩的。为什么可以玩？因为它有一个东西叫做类型转换啊，叫类型转换。从这堂课开始的所有的知识点基本上就是 JavaScript 独创的了，或者说 JavaScript 独特的自己的特性了啊。OK， 看好啊，这块开始叫类型转换。类型转换分两种，咱们刚才写的叫隐式类型转换，在这个之前咱们必须得了解一个东西叫显示类型转换啊。显示类型转换就是明明白白的告诉你，我就是转化类型的，你用就可以了。第一个方法叫 number， 叫 number。就这么来写啊，这括号里面写东西，你可能说现在接触来起来比较陌生哈，等咱们学完 function 之后你觉得不陌生了啊，先这么忍着吧啊，先看一看啊。number 里面括号里面加东西，加啥呢？加上一个数字或者加上一个什么什么变量就可以了。比如现在啊，现在 num 等于一个大的 number， 里面写上 abc 啊，别的了，里面写上字符串的123。这个 number 执行完了之后，听不着，这个 number 执行完了之后，它会把这个字符串123转成数字123，并且返回给我们。什么叫返回给我们？也就是说它这块运行完了之后剩的是123，懂我意思吧？操作完之后把这个操作完结果的数返回给你这个变量里面，懂我意思吧？比如说现在这个 num， 咱们要打印这个 num 的话， type of 一下这个 num， 然后加上一个字符串的冒号，为了方便显示，再加上一个 num，打印出来是不是 number 类型的 123， 就把这个字符串123是不是转化成了 number 类型，能懂我意思吧？这个 number 听说这个 number 就是为了把括号里面的东西转换成数字的，懂我意思吧？就是把括号里面的东西转换成数字。现在括号里面的东西是啥？比如现在我再来一个吧，来个 demo 等于123，我把 demo 放这儿，是不是一样的？是不是现在这个 demo 是字符串？我现在把这个字符串是不是转换成数字123了？看到了吧？是转成数字123了。现在哈，我把这个东西改一下，改成什么呢？改成 true， 是布尔值。布尔值经历这个 number， 它这个 number 就是为了把里面的值转成数字的，能懂吧？布尔值 true 转换成数字的话，转换成数字是不是一？是不是数字类型的？那 false 呢？零吧。那把其他的值咱也试一试 ，none 能转换成数字吗？刷新 ，none 转换成数字是不是零？对吧 ？none 转换成数字是零，记住哈。
undefined 能转成数字吗？能吗？你说 none 都可以了，那 undefined 一定不行，对吧？对吧？一定不行哈！记住，这是最特殊的一个 undefined 不能被转换成数字。undefined 一转就是 nan， 它虽然说能把它，它虽然说最后得出的数是 nan 非数，但它依然是不是数字类型的？也就是说，经历这个 number， 经历这个 number 之后，不管你能不能转换成真实的数，反正你都会变成数字类型，能懂意思吧？你要转不成个东西，你就变成 nan， 能懂意思吧？这个 undefined 变成 nan 了啊 ，nan 是不是 not a number， 对吧 ？not a number 啊。非数对吧？啊，非数。然后在这儿呢，如果我再改一下，改成 A B C， 别的了，改成 A，A 能转成数字吗 ？A 能转成数字吗？保存，非常坚定哈，刷新哈，转到数字吧。你就觉得 A 应该转成97对吧？啊，然而并不是对吧？啊，哇，然而并不是啊，这种看起来就不是数字的，就转不成数字啊。看来不是数字，转不成数字，所以 A 转的数字还是 NaN 吧，是不是还是非数，对吧？还是非数啊。所以现在基本上咱把所有情况都试了吧，就这是所有的情况在这个 number 里面得出的一个结果啊，得出一个结果。那如果现在写着杠123呢，能转成数字吗？这不负123吗？对吧？是负123。那现在哈，那123ABC 呢，能转成数字吗？保存一下，转不成个东西，对吧？啊，转不成个东西，所以这是 number 的所有语法，说没问题，啊，这是 number 的意思就是想把里面的东西转成数字 ，OK 吧？啊，转成数字，对吧？下面一个东西你看着眼熟，叫 percent， 啊 ，percent 这个东西啊特别好玩儿 ，perc 呢是转化的意思 ，int 呢是整形，它的目的听我说啊 ，percent 的目的，听我说 ，percent 的目的不是说转换成数。而是把里面的东西转化成整形的数，啊，把它什么叫整形？整值呢？整值，这个 int 是 integer 的缩写，叫整值整数。换句话就整数，知道吧？整数在数学里面用大 Z 来表示，对吧？对吧 ？Q 是有理数，对吧？啊，你们都不记得了哈，忘了，我觉得解释不了这种情况。有一种情况可以解释，买的证，对吧？来，行了啊，我不闹了啊。这个 percent 就是想转化成整数，凡是有小数点的东西全都应该给它去掉啊，全给去掉。那这个 percent 里面可以写啥东西呢？比如 percent 里面也可以传值哈。现在啊，我 percent 里面写个123，最后呢，转换成数字类型的123吧，就好像 percent 好像也能转化，是不是也能转化数字？好像是吧？是不是好像 percent 也能转化数字？就把字符串转成数字嘛，是不是也能啊？可以，没啥不能的。我如果放成 true 呢？ true 转化成多少？ true 转化成多少？啊， true 转化成 nan， false 也是 nan。 我跟你讲啊，它和 number 的侧重点不一样。 number 是想把这个东西转化成数字，所以它会千方百计的把它转化成数字。 percent 不管那么多， percent 就是我要把这个数转化成整形。如果是字符串的数，我给你转化成数。如果是正常的数123.3的话，我给你转成整形，能懂意思吧？所以他不会关注什么 true false 什么 undefined none 的，那些个东西放到这里面全是，看到了吧？这关注点不在那儿。如果你把这块写个123.3的话，它会变成123，四舍五入啊，还是直接去啊？9是不是直接去？直接去了吧？啊，如果你写成字符串的123.9，一样的，它也会直接去了，对吧？啊，直接去了。这是 percent 的第一点用途，叫变成整形。它还有第二点用途，这里面写的数值，这里面的东西咱们管叫参数哈，参数以后再解释。这个参数可以有两个，一个是前面的，一个是后面的参数。后面这个参数咱们给它起一个英文的名字叫 radix，radix 是基底的意思。啥叫基底啊？基底呢，我给你举个小例子哈，比如这里面咱别难为自己了，咱就写一个10。我这里面如果写一个16的话，他就会认为这个10是16进制的，就是以这个16进制为基底，把它转换成10进制。那这个10转换成10进制的整数应该是，把这个10当成16进制的，转换成10进制的应该是16吧？
你不懂精致吗？不能啊！我那时候讲权重的时候不跟你说过吗？我们讲的什么的时候，精致的时候，精致是啥意思呢？比如说咱们查数哈，零到九对吧？零到九，然后再往上查是不是十？九上面是不是十？九上面也可以不是十，九上面也可以是 a 对吧？为啥九上面可以是 a？因为进制不同吗？这个一零叫做十进制，啊，这个十之所以叫十，叫做十进制，满十就进一，这块当零对吧？还有一种进制叫十六进制，满十的话它变成 a，然后变成 b c d e f，f 再加一的话就变成一零了。这个一零比较含金量对吧？这个一是十六进制的一吧？是不是十六进制一？比如这一个一代表十六对吧？这一个二代表两个十六呗，能懂我意思不？多么简单的事儿啊，对吧？十六进制啊，然后他就会，这后面写的就是进制，他就会把，他就会把目标进制当做基底，会把这个十六当做基底，转换成十进制，就会把这个一零转换成十六啊，他就会把这个一零当成十六进制的，转换成十进制的数，能懂我意思吧？把一零当成十六进制的，当成十进制，转换成十进制的数。就是以目标进制为基底转换成十进制，懂我意思吧？以目标进制为基底，就是以十六进制为基底转化为目，转化为十进制，啊，以目标进制为基底转化为十进制。那这块我换一下啊，如果换成 b 呢？这块转换成应该什么东西啊？是不是十一？a 是十，b 是十一吗？对吧？啊，以十六进制，以目标进制为基底转化为十进制，对吧？这是 percent 一个用法啊。这块记住哈，就是以那个 radix 为基底转换成十进制，懂我意思吧？一会儿还有个反着来的啊。那这块这个 radix 啊，这个 radix 它的取值范围是多少呢？取值范围是二到三十六，二到三十六，可能还饶一个零，这个零以后咱们再说哈。就是二到三十六，你不能添出这以外的值了，添以外的值不合理啊。如果你这块添二的话是什么意思啊？拿它当做二进制转换成十进制吧。二进制里面，那我这块写三行吗？行吗？哼，行吗？是不是了？二进制里有三，二进制连二都没有吧？是不是零和一就是它的所有的东西？所以你这块你只能写幺零幺零幺零，对吧？写这么多个幺零，二进制的转换十进制才170，对吧？所以看着挺唬人的，对吧？啊，二进制啊，二到三十六啊，二到三十六，有一进制吗？从来没听过，对吧？啊，从来没听过，一进制太奔放了，对吧？啊，一进制太奔放了哈。一进制永远不可能有尽头吧？你写个一就能导老远出去了，因为它你拿东西表示不了嘛。零又只能代表空，你要想代表个数还不能表示，对吧？啊，一进制是不存在的，对吧？啊，不存在的。来，行了，这是一个进制关系哈。然后再说一下 percent 的一个基本用法。如果这里面写个一二三 a b c 的话，咱不看进制了哈。如果写一二三 a b c 的话，我想把它变成整形，能办到吗？能办到吗？我跟你讲，能办到哈，这回能办到什么呢？能变成一二三。这个 percent 有个独特的功能，它是从数字位开始往后看，一直看到非数字位截止。听我说啊，从数字位，这不是数字位，再数字位，再数字位，一直看到非数字位，是不是 a 是非数字位？看到非数字位截止，把之前东西给你返回，这是砍断原则，能懂意思吧？所以你写一二三点三的话，这个点儿是非数字，它给你砍断了，能懂意思吧？是这么个回事儿哈。以数字位开始看，看到非数字位截止，直接给你返回原来的数。OK，说没问题啊，没问题吧这块？所以这样哈，以后比如说一个字符串，比如说一个什么什么东西，比如说现在啊，一个最典型的例子，咱们后期要处理的，100像素，我要想你往100像素是一个字符串值，我想你把这个100取出来怎么办？是不是 percent？是不是 percent？对吧？100像素取这个100吧，因为像素这个 px 肯定是一个俩字母，对吧？是不是俩字母？然后 percent 是不是最好的办法，能把这个东西取出来，对吧？啊，percent 啊，好了，percent 说没问题，没问题之后后面的东西简单了，parse float 和 percent 极其相似，而且没那么复杂。parse float 就是把这个东西转换成浮点类型的，换句话说，转换成正常的数，比如这样100.2，那就100.2，浮点数就是正常的小数，能懂我意思吧？就100.2，100.2.2呢，点三呢，那还是100.2。对吧？是这样的啊，100.2.ABC 呢，ABCD 呢，那就这样100.2。他也会看，
从数字位开始看，看到包括点的非数字位，不是，我做错了，从数字位开始看，看到除了点以外的非数字位截止，能懂我意思吧？看到除了点以外的非数字位截止，是不是看到点它不能停了？就除了第一个点以外的非数字位截止哈，反正就是它会识别到数字位这一块，把后面的东西扔掉，把前面东西返回，对吧？把前面东西返回 ，OK， 保存刷新啊。好，这是 purse float。purse float 它没有这个基底，它只有一个参数，能懂意思吧？它没有那么复杂哈 ，purse float。然后咱看这个 string 和这个 boolean， 一会儿这个再看这个 toString 哈。string 和这个 boolean，string 呢，它和那个 number 是一样的。number 想把它致力 ，number 致力于把这个东西转换成数字 ，string 致力于把这个东西转换成字符串儿。那这样你看，刷新是变成字符串的，一二三四五四了。所以这块你写什么东西，它都会变成字符串了。你写 undefined 的话，它会变成 undefined 字符串了，字符串 undefined， 看到了吧？它会变成字符串 undefined， 明白吧？你写什么都会变的，你写 true、写 boolean、写什么东西都会的，看到了吗？就你只要放到这个 string 里面，它就会把这个东西转换成字符串吧？这是一种类型转换，能懂意思吧？类型转换啊，抬头啊，然后 boolean。boolean 就试图把里面的东西转换成布尔值吧，布尔值的规则咱是不是都知道，对吧？你里面放一个空串，字串空串的话，转换成 false， 对吧？你除了这个，除了那六个值，是不是都是 true？ 你随便写点什么其他的东西，你看啊，是不是就是 true 了？就是它致力于把里面的东西转换成布尔类型的，对吧 ？boolean 哈 ，boolean 是不是都没问题？这是显示类型转换啊，显示类型转换。还有一个东西叫 toString。这个 toString 也是想把这个东西转换成字符串，只不过它的用法和那个用法有点区别哈。它的用法不再是这样的东西往里面添东西了，它用法是啥呢？是这样的，是你想把谁转换成字符串，你就用谁点 toString。比如说这里边我有一二三，那你就一二三，一二三是 demo 吧 ，demo 点 toString。就相当于把这个123转换成字符串了，放到，然后把结果放到 name 里面，然后再看看是变成字符串了，其实和那个东西差不多，能懂我意思吧？和那个东西差不多，什么 true 什么的都可以去调用啊，都可以变成这个东西。但是有个特殊点，有俩东西不能用，一个是 undefined 不能用 toString 方法，还有一个是 none 不能用 toString 方法。我现在试一下 undefined 保存刷新，它会报错，他会说，他会告诉你 cannot read property toString of undefined。就告诉你，就是 undefined 没有这个 toString 这个属性啊。为什么说没有，咱以后会讲原型的时候会告诉你啊。反正这块你记住， undefined 不能用 toString， none 也不能用 toString， 刷新 cannot read property toString of none， 看到吧啊， cannot read property 这个东西都是不能用的哈，就是这俩不能用，你记住就行了。但一般情况下也没人用这个 toString， 一般都是拿 string 来解决了，对吧？或者你直接加个空串，是不是变成字符串也比这个更容易一些，对吧？加空串是不是直接转成不，就是一个任何一个数据加空串是不是都可以转成它这个字符串形式，对吧？对吧？这个 toString 有一个特别好玩的用法，不在这儿，在于另一种写法哈。比如说我写一个 123， 我现在123点 toString， 这个 toString 里面还可以写一个参数叫 radix， 也叫基底的意思。但这个基底呢，不再是那个基底那个用途了，这个基底是以实进制为基底转换成目标进制，比如这里面添的 radix 是目标进制。如果说你转换成八进制的话，就是拿123把123转换成八进制，能懂我意思吧？123怎么转换成八进制？123转换八进制是啥值？是多少？是83吧？是83。哎呦我去，咱看一下啊，我算错了啊。哦，反着来是正着来不是了，对吧？把一二三转换成八进制的话，哎呀，那这我看啊，确实挺难的哈。来简单点的，把十转换成八进制，把十转换成八进制，是不是十二啊？十二吧。把十转换成八进制，这个意思就是把十进制的数转换成，就是前面的数 ，toString。toString 就是以十进制为基底转换成目标进制，知道吧？目标进制八进制，就把这个东西转换成八进制，这么来哈，把这个东西转换成八进制，就十转换成八进制，是不是？那么多啊？二十转换成八进制呢？
等于24吧，是不是 24？ 对吧？ 24 哈，八进制的24嘛，这个2代表2乘以8，对吧？是不是16加4，对吧？ OK， 是这样的哈，所以没问题吧这个。然后现在有一个问题啊，之前出过这样的题，好了，现在给你一个2进制的数，给你个2进制的数啊，然后呢让你转换成16进制的，转换成16进制的怎么办？是不是2进制可以转换成10进制的，10进制可以转换成16进制的，对吧？怎么来做啊？给你一个10111，给你一个100010，让你转成10进制的。先怎么来？ Word 一个 name 等于10101010，对吧？二进制转成10进制的，是不是得 parse int 啊？对吧？然后是不是得 toString 啊？对吧？怎么来？ parse int name 放啥？放2吧？是不是？以目标进制为基底转换成10进制，就把它转成10进制，然后这个结果是不是拿出来，结果变成 test 吧，放到 test 里面，然后 test 点 toString 变成16进制啊，是不是这样是对的，对不对同学们啊？考虑考虑是吧，再刷新是不是对了， AA 我去，这数比较难验证哈，比较难验证，咱这样吧，这样是不是对了，这样的话代表一个16吧，是代表一个，哎，代表16吗？啊，代表8对吧？ 8， 它是16对吧？啊，对吧？它是16吧？对吧？它是16哈，是不是代表一个 10？16 进制是不是 10？ 对吧？啊，代表一个16哈，这么来做哈，这么来做，就正着来反着来，是不是都会？无所谓啊。percent 做的是以目标进制转换成时间制的过程。toString 做的是以实进制转换成目标进制的过程，对吧？啊，所以它俩作为一个中转哈。OK，OK， 这一篇是不是没问题了？完事了吧都？啊，完事了啊。来复习一下啊，问大家问题，看谁聪明哈。number 啊 ，number， 我看看啊。哎，那个叫邓什么来着？邓四个字，叫什么来？再说一遍，红，邓红什么旭？啊，晚旭，我能记住仨字哈，邓红旭，晚总吧？你怎么想？邓红什么旭来着？啊，来吧，你说一下吧。啊，你前两堂课没听着对吧？前两堂没听着哈。这样哈，看你记忆力如何。这个 number 哈 ，number 里面放 undefined 应该出什么结果？啊 ，number 里面放 undefined 什么结果？能记住吗？啊，那个东西不会表示啊，那无所谓，换个人吧。那个旁边男同学，白衣服的，啊，解个围啊。对 ，OK，OK 啊。toString， 来，面对我这个姑娘，黑衣服的啊。这个啊 ，toString 哈 ，toString 这个东西有哪两个东西不能用 toString？难啊 ,toString 怎么用啊 ,toString 一定是要转换的数据点 toString, 能懂一个吧，一定是点 toString, 你叫什么名字啊，吕丽艳啊，啊，我记起来了，你那个微信名是丽艳对吧，啊，少个姓啊，吕丽艳好对吧，其他的也没什么可复习了，就这么多。接下来啊，咱们讲一下隐式定语转换。讲完这一篇，咱下课啊。咱们已经讲了2.5小时了，对吧？其实我挺长时间不上课，我是上不够的哈。你要让我一直讲，能讲到10点。很奇怪哈，一般老师就寻思，哎，什么时候下课？什么下课？我一般不想下课啊。不是，好不容易盼星星盼月亮，好不容易上两节课，对吧？我是挺愿意上课的哈。特别愿意上课，隐式定型转换哈，隐式定型转换，第一个隐式，什么叫隐式定型转换？显示定型转换就是告诉你，就比如说这样哈，有的人就是比如说帅的比较明显，有的人帅的比较这个有内涵的，知道吧？
就那种哈、啊，比如说你们邓哥，就是你看他十年，可能觉得这人有点帅，比较隐士，知道吧？啊，就是你看你生哥瞬间感觉很帅，对吧？啊，可能这种感觉哈、啊，这个隐士类型转换就跟显示类型转换是个区别。显示类型转换，人就明摆着告诉你了，爷就是转换的，对吧？隐士类型转换就是他给你转换了，你都不知道他怎么转换的，能懂我意思吧？就是这么回事儿。但是有个特点叫隐士类型转换，它内部隐士调用的都是显示的方法。咱先看第一个 ASNAN， 这是一个非常牛的方法。这个方法能干嘛呢？当你把一个数放到它的括号里面去的时候，它能给你判断这个数是不是 NAN， 然后给你返回回来。啊，是不是 NAN， 然后给你返回回来。那里面如果添一个 NAN 呢？它返回的结果应该是啥？保存刷新。那现在咱打印出来对吧？打印出来 ，console log， true吗？这必须 true， 长都一样了对吧？长都一样了。哎，那我放个其他数，那不全是 false 了吗？对吧？不是哈、啊。如果我里面写一二三的话，这是不是数字？它是 NN 吗？不是，所以应该是 false 对吧？那字符串一二三，它是 NN 吗？不是，所以说应该是 false 对吧？然后见证奇迹的时刻啊，我来个 A B C， 它是 NN 吗？它不是 NN 吗？但是你看好，它是了，对吧？他是了吧？这是为啥呢？大家都觉得一开始大家看这 N A 是 N N 的时候，大家都懵哈、啊。其实他内部做了一件事儿，他会把这个变量啊拿出来，先放到 number 里面去，通过 number 的转化，转换出的结果再和 N N N 进行比对。能懂我意思不？他会把这个东西，把里面的数放到 number 里面去转化，转化完之后跟 N N 比对，如果是 N N 的话，那就是相等呗。就是 true 呗，结果它是 NN 吗 ？ABC 的话，它是转换出的数，是不是 NN？ 对吧？然后它是吧？所以说里面经历的内部隐士转换的过程叫 number， 能懂意思吧？所以这个 number 它没有显示的调用，但是它隐士的去调用它了吧？能懂意思吧？那现在问大家问题啊，既然你知道里面调用的是 number 了，number。啊，其实这个大夫还让我少讲课了，说讲课时间长气虚，我现在气虚哈、啊，没关系啊，挺喜欢。现在啊，看啊，我觉得这个我年轻嘛，对吧？啊，年轻啊，你看新东方那帮老师天天讲十个小时课，好像也没什么事儿，然后看起来没什么事儿，其实看病都是他们，对吧？那天那个老大夫，这个老中医给我号脉，对吧？老中医，这个京城，我去这个。北京这个国际医院看了一下，西医看了之后吧，觉得说一堆屁话，对吧？没啥用，挂了1000多块钱号，没有用啊。后来上中医的话，协和医院又看了一下，那之后吧，这老中医确实是好啊，人说话确实是实在，对吧？有啥说啥呀。嗯，那时候我问他，我说这个大夫，你看我这个有没有什么事儿？我也挺担心的，对吧？我说我这个我靠说话为生的，对吧？啊，我一方面靠脸吃饭，一方面靠这个靠说话，对吧？啊，我跟他说明明白白的哈，跟他讲清楚这个事儿。老大夫一号脉说，然后我问他，我也挺急切，我说我这个有没有事儿啊？我说西医说挺吓人的，对吧？到底有没有事儿啊？大夫说，孩子没事儿啊，你这个小毛病，就是再不治啊，就不用治了，对吧？说你这个你再拖的话就晚期了，对吧？你这个咳嗽晚期，对吧？啊，说你这个支气管慢性支气管炎嘛，再不治的话你真没法治了就，就没法治了，不用治了就。我一听这话挺开心，对吧？我就那治吧，然后消费了，对吧？消费买一堆药回来了哈，我捧着回来的啊，捧着回来，捧一兜子回来的。他说你这样，他说你先开一个星期，你再过来。我说我过来一趟就一个星期，我再开一个星期，对吧？我说别的，我说能不能我开两三个星期，我先吃了，对吧？我吃好吃的，觉得神清气爽了，我再过来，行吧？再过来复查呗。然后给我开一大堆药，给我捧回来了哈，一大堆。然后我开完之后，这大夫特别逗，开完之后大夫有一种愧疚感。他看完之后问我说：“孩子，你有没有医保？”我说：“我没有医保，我说我自己干公司有什么医保？我左兜的钱放右兜里有意思吗？对吧？”说：“哎呀，你没有医保啊！”我说：“我之前有阿里巴巴医保，我不知道在这儿还能不能用了，我好像断层了，后来没交了。”他说：“那你试试吧。”我说：“我还没带。”他说：“哎呀，他说那哎呀，那这次不好意思，我给你开药有点贵，开药有点贵，恨死我了！开那种苏黄止咳，每一盒都90多，这么一小盒，一盒一盒90多，我开一堆，你知道吗？那我心。”你说他开之前问我多好，对吧？我还挺信任他的，我还在他那开的药，哎呀，愁死了。啊，不要了。现在大夫都特别精明，你在医院开药一般就在那开，对吧？
一般他会就跟你这么说，你先去开，回来我告诉你怎么吃，对吧？你先去开，回来我告诉你怎么吃。那你看着你拎两兜子回来之后，说孩子没事，你看书没书吧，回去吧。一般都这样啊，他就为了确认一下，看你买没买，对吧？当然了，不是所有大夫都那样，有那种有医德的，开玩笑啊。让他看这个啊，这个number 哈，咱看一下，如果里面添难的话，添难的话，最后打结果应该什么 ？true 还 false？ true 的话就是确实它是 n， false 的话它不是 n 吧？ true 还 false？ 同意 false 举个手，说的，你说这是 false， 同意 true 的举个手。那咱那些同学打的啥呀？true and false 是吗？咱看一下啊，咱是不是得经历 number 的显示类型转化，对吧？ number 是不是得把 none 放进去？ number 放 none 打印出啥？零。它不是零， undefined 是 nn 对吧？它是零，它是零的话，它是 nn 吗？不是吧？所以这应该是 false 吧？是不是 false？ 但你要换个人 ，undefined， 那可就是 true 了吧？所以。这种隐，听我说，这种隐式类型转换，你要不懂显示类型转换的规则的话，那你就是真是干背了。你只能背啊，这个 undefined 它是 true， 这个 none 是这个 false， 对吧？你是不是只能剩背了，对吧？所以这个东西你必须得了解显示类型转换的规矩，才能知道隐式类型转换什么东西，能懂对吧？就是里面全是隐式的嘛，没啥事啊。所以这个是不是对应的是 number， 对吧？对应的是 number 吧？啊，然后下面哈，加加减减和。一元正负运算，这不是加减，这是正负啊。咱先看加加减减，加加减减，咱说无非就是一个变量嘛，变量在这个基础上加一加，减一减，是不是完事了啊？那我现在给你来个不是变量的东西，一二三，不是数字的东西，一二三，一二三能加加吗？一二三能加加吗？加加不了，对吧？加加不了，咱看一下啊，刷新 ，a 是变一二四了，能加加吧？为啥能加加？加加之前，听说这一个符号往这一立，听说这一个符号立到这儿，还没有进行运算，听说还没有运算，是不是分写后写前的，对吧？还没有进行运算之前，它就会先把前面的东西给你转换了。怎么转换？先调一下 number， 先给你弄成数字再说，能懂意思吧？先给你弄成，先把你这一二三弄成数字再说，是不是还是隐式的去调用显示的方法，对吧？啊，先给你弄成数字再说。所以你是不是依然能计算了，对吧？所以最后这个 a 是不是变成124了？而且这个124还是数字类型的，对吧？啊，数字类型。OK， 那这块 a、b、c 能计算吗？那加完之后最后应该是什么？它有一个趋势是把它转成数字，对吧？但是没转成，转成什么了？转成 nn 了吧？所以最后 a 是什么 ？a 是什么 ？a 是 nn 吧？那你 type of a 呢？肯定是 number 吧？就是经历这样的隐式类型转换之后，即使你转不成数字，你也是数字的人了，对吧？你也是数字类型的人了，对吧？啊，反正你类型是肯定会变的，对吧？你能不能转换成个数，那不一定啊，那不一定。是不是加加和减减类似，写前写后也类似，能懂意思吧？写前写后也类似啊，反正都会被转换成数字。重点在于后面这个有意思，正负，这个叫正和负，这不叫加减啊，正 a 或者负 a。它都会把它变换成，它都会把它变换成数字，啊，都会把它变换成数字。就是现在正 a 了之后，type 别的了，咱直接这样吧，直接正的字符串行吗？正的字符串，然后再 type of a， 你看这个 a 变成啥了？是不是数字类型的？啊，咱打印出来 type of a 啊，打印出来 a 加上这样的一个冒号加上 type of a。放心，是不是看 undefined 的 number 类型了吧？尽管你转不了，转不成真实的数字，但是我非得给你转成数字类型了不可，因为调的是谁 ？number 吧，是不是里面调的是 number？ 懂我意思吧？啊，调的是 number。OK， 这个负号咱也不说了，调的也是 number。这个叫加号，加号的隐式类型转化，你告诉我调的是啥？加号的隐式类型转化，你告诉我调的是啥？哎 ，string 加号它有个特别，加号啊，它有一个特别特殊的一个特，它有个特别特殊的一个语法，就是当加号两侧有一个东西它是字符串的话，它就会调用 string，
把两个全给你变成字符串，懂我意思吧？当加号两侧有一个东西是字符串的话，它就会调用 string 把两个东西全变成字符串，懂我意思吧？啊，把俩全变成字符串 ，OK。所以这是加号的一个引令作换，然后是减号、乘号、除号、摩尔，它们的引式类型转化呢，意思还是 number。所以你会看到一种非常惊奇的现象，叫做一乘以数字一，它居然等于一数字类型的，对吧？只要一乘，两侧必须给你转换成这个东西，能懂意思吧？啊，必须给你转换成这个东西。那如果 a 乘以一呢？是不是还是老规矩？先是 number a 的结果乘以 number 一的结果，对吧？最后是不是 n a n 乘以一啊？那啥也不得，还是 n 对吧？是不是还是 n？ 但是是不是类型变成 number 了，对吧？啊，加减乘除都一样，摩尔都一样啊，咱就不多说了。这个与或非，这个非肯定有类型转换的，不说了行吧？这是 boolean， 然后再取反，对吧？这个与和或怎么还有决定？怎么还有类型转化呢？有没有？你说有没有？咱开始说的时候是看第一个表达式的结果转化成布尔值是什么样的，对吧？然后再看第二个表达式的结果转化成布尔值是不是 true 是不是 false， 对吧？是不是还有一个引申转化的过程？只不过它返回的是那个表达式的值，不是那个引申转化的值，对吧？但是它判断的是那个类型转化的值，是不是一样的？是不是还是进行 boolean 去引申转化，对吧？大于号、小于号。小于等于大于等于它也是有引式类型转化的，比如说你看这儿，一大于字符串二吗？有数字相比较的它就会引式类型转化成数字，能懂意思吧？所以应该是 false 吧。那字符串三啊，这个没有类型转化，这个比较就是阿斯克玛顺序了，能懂意思吧？字符串比阿斯克玛顺序了，但是字符串和数字比它就会把它转换成数字的，能懂吧？数字优先，能懂意思吧？啊，数字优先哈，就把这数字把它调成 number 转换成数字这个东西啊。OK， 这是这个东西，然后类型转化大家回去再看一看啊。然后这是等号和非等，等于和不等。一等于等于字符串一吗？等于吗？这个东西也有引式类型转化，它是相等的，懂意思吧？它是相等的。一等于 true 吗？它是相等的，有引式类型转化，懂我意思吧？至于那个不等于，那个非等于也一样，有引式类型转化，懂我意思吧？都是有引式类型转化的啊，这一块大家记住。然后呢，说几个特殊的东西哈，这个特殊的东西特别好玩，咱直接在这儿，我在这儿直接写行不行？在这儿写的话快一点，比如说一大于二嘛，它直接能返回 true 啊，返回 false 对吧？我在这儿直接写了行吗？false 大于 true 吗？转换成它会转换成数字吧，零大于一嘛，当然是 false 了，对吧？现在看一个事啊，特别好玩的，一大于二大于三吗？哎，反过来啊，我看看啊，二大于一大于三吗？ true 还 false？ false 吧，啊，我看看啊。二大于三小于一吗？是不是 true？ 对吧？啊，十大于一百大于零吗？一百大于十大于零吗？数吧，咋算的都是？是不是挨个算的呀？先看前面的结果得出还 false 和后面再比吧？是不是这样的？咱不能说顺着就下来对吧？是不是挨个来？得挨个来吧？行了，来俩最好玩的。undefined 大于零吗 ？undefined 大于零吗 ？false 吧。那 undefined 一定小于零咯 ，false， 那肯定是等于零了，对吧？然后 none 大于零吗？不大于，小于零吗？不小于，等于零吗？不等于，对吧？后来这哥俩一看，呀，咱俩挺像啊，对吧？对吧？他俩相等了，对吧？啊，他俩相等了哈。这是引式类型转化里面最特殊的，没有规则，系统这么定义的，
你说你拿什么规则都衡量不了它，没法衡量它。你是布林啊，还是什么什么东西啊？是你变成布林的话能说得通，对吧？但是你又不能那么说，对吧？又不能那么说啊，就他俩就是相等的啊。你要 number 的话根本就解释不了，对吧？好了，这是这一切的。有一个人特别好玩，叫 NAN， 对吧 ？NN 叫 NN 等于 NN 吗？这叫由隐式类型转化的等于吧？等于吗？那也不等于，对吧？一急眼，连自己都不认识，对吧？连自己都不认识啊！它最特殊，就是唯一一个自己不等于自己的，就是非数。非数不等于，你就记住，非数连自己都不等于，它就不可能等于任何东西。非数啥都不等于，能懂是吧？啥都不等于。然后咱看啊，其实这个等于吧，它有隐式类型转换，对咱来说是很不利的。有的时候咱们在工业上判断一些数据是否相等的时候，你用这个等于的话，那容易出事了。比如说你传一个字符串一和正常的一相比，它是相等的，那形式上它是不等的，对吧？那这样的话有可能造成一种工业上的误差，对吧？所以这是不好的。所以咱后来想，有没有一种东西咱不发生类型转化呢？咱是正常的，这个视觉上等于就等于，视觉上不等于不等于，有没有呢？有，这个东西叫不发生类型转换的绝对等于和绝对不等于，三等号叫绝对等于。就是你看啊，这回看一绝对等于一吗？那绝对等于一绝对等于字符串一吗？长得不一样就不等于，能懂意思吧？就是一绝对不等于字符串一吗？那绝对不等于，对吧？一绝对不等于自己吗 ？False 等于自己，对吧？就是这回可真就是左右两侧长得一样才能相等，懂意思吧？差一点都不行，它不发生类型转换，能懂意思吧？但是搁他这儿。就是他连有类型转换他都不等于自己，你没有类型转换就更白扯了，对吧？啊，他任何一种情况 ，AN 都不等于自己啊，这是一种特例啊，特殊。OK 啊，这是今天的一些知识，然后我再讲一个特殊的哈，讲了特殊之后留个作业，然后再下课哈。这个特殊这样的，比如说咱现在定一个变量哈，咱现在学编程也有那么一点时间了哈，咱基本上有懂一个东西叫这个变量是不是定义完了，是不是能访问叫123，对吧？如果这个变量没定义就访问呢？是不是报错啊？报什么错啊？叫 A is not defined， 对吧？叫没有定义，不叫未定义，对吧？叫没有定义。未定义是一种变量，对吧？啊，是一种值，对吧？叫没有定义 not defined， 不等于 undefined 啊。你这个东西没定义使用，肯定是报错了，对吧？现在有一种极特殊的情况，它是不报错的，就是说只有当且啊，仅当这种情况啊，当且仅当这种情况，什么情况呢？你把这种未定义的变量放到了 type of 里面，它是不报错的，并且它会给你打印出值出来。啊，它给你打印出值出来，保存刷新，打印出 undefined 出来，能懂意思吧？就是这个变量没定义直接使用，只有一种情况不发生报错啊，当且仅当只有这种情况，就是 type of 里面放东西，能懂意思吧？啊，只有这种情况，返回是不 undefined 的，对吧？然后问大家一个挺好玩的事哈。他是不是返回 undefined 呢？我不问你这个啊。返回啥？返回啥？报错？哎，不报错，不报错。返回啥？这不显而易见的事吗？里面的结果是不是 undefined 呢？那 type of undefined 应该不是 undefined 对吧？我这题考的是啥？考的是 type of 返回的结果是啥类型的？没错，它确实这个返回的是 undefined 的，但我说是 undefined 类型的了吗？人家返回的是字符串的 undefined 的，能弄我意思了吧？啊，人家返回的 undefined 的字符串类型 undefined 的，经常有笔试题这么考，给你 type of。其实 type of A 或者 type of 一个没定义的东西太缺德了哈，因为这考点埋太深了。首先得知道这个东西不报错，对吧？然后你还得知道 type of 返回的什么类型的，即使你都知道，还可能一个马虎呢，对吧？所以一般情况下，这帮人会这么问，对吧 ？type of 一个 undefined 的，哎，你打印第一个 undefined 的是不是返回一个 undefined 的，对吧？但是返回那个 undefined 的和你写的可不是一回事儿，返回那是字符串 undefined 的，对吧？返回的六种类型的值 string。Boolean number undefined object function 都是字符串的，能懂我意思吧？这个是考的是 type of 返回值是什么类型 ？OK 吧？啊，返回值。好了，然后今天留个作业，作业就是这么大堆啊！哎呀，这多简单呢，5分钟就完事儿哈。
alert 是一种弹出框，就是和那个 document write 一样，就这样的弹出框，就是相当于 console log 等等是吧？干脆我给它改了吧，还改不了，是个截图哈。是我在另一个文档里面写完之后截出来的哈。行了，把这些结果回头求一下，看看是不是符合你自己的想法啊，看看是怎么回事，这些个结果啊求一下。这作业比较少吧，比较少，然后我再看看能不能留点其他的哈。好像暂时留不了啥了，我看看啊，看看啊，稍等稍等稍等啊。来看这儿哈，这个百度外卖2017校招笔试题一哈，这咱同学照的哈，给你们做出点贡献对吧？请使用第一题，请使用 CSS 代码写个三角形，会不？会吧，对吧？啊，其实写三角形很多种方法啊，拿那个 border 写是只是其中一种，对吧？我是不是跟你讲了，对吧？啊，三角形哈。然后第二题复元素，你看啊，一共就十多道，一共就十道题，你现在已经会一道了，对吧？已经会一道了哈。复元素为一个 div 高宽高不固定，子元素是一块元素宽高已知，如何实现子元素在复元素中水平趋于中，对吧？你看原题吧，这咋写的？怎么写？怎么写？在子元素在复元素中水平趋于中，是不是就是是啥？50%50%，按你翻能看的吧？但是你得把参照物选好了，参照物是不是得复元素？是不是给它生成加一个 relative， 里面的子元素用 absolute 对吧 ？absolute 哈。就是咱只会一种，其实等到后来 CS3 学完之后，咱们能写出来四种到五种方法，但是你写三种基本上就可以了啊。居中是有很多种写法的哈，而且它已经够意思了，告诉你宽高的已知了哈。第三题写出 FO 的值 ，where FO 等于10加上字符串20，就一般碰到这种题直接扯卷走人对吧？因为他不尊重你，对吧？因为太简单了，你知道吗？我第一堂课你就知道这东西得啥对吧？十加二十嘛，对吧？不能得30吧，得1020嘛，对吧？当时我一讲，我碰这种题，当时我换我扯卷子我走人，对吧？他不尊重我，对吧？太简单了。第四题可能是有点难哈，后面的就咱现在就没学了哈。等咱们讲完基础课之后，基本上这些东西都可以做啊。哎，这个题就非常非常简单。换句话说，这个题。和我课堂上给大家留的一些练习题根本就不是一个量级的，太 easy 了啊 ，so easy， 啊 ，too young too naive 对吧？啊，这题出就是太简单了对吧？太年轻了哈，这题出来不老道。当然，尽管这样，它依然是百度的题对吧？啊，尽管这样哈，尽管这样，虽然说我挺看不上百度的啊，百度每年出题都异常简单，特别特别简单啊，就不尊重人才，你说你出点难的呀对吧？行了，今天到这吧。